欢迎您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、福暖文化制作的精品多人剧《从孤惑鸟开始》，作者胡尔该，演播三生净水、刘兆坤、蔡新纯等人。第228回，枪剑七大行。严阿九抽剑反刺，李岩绝不是吃亏的性格，立马脚步旋拧，手肘弯曲，身子左右摆荡，接连上过火晶戳刺，剑柄朝前一送。不算其他，但说剑术，李岩开始就动了真力。这一连串的动作让人目不暇接，身法剑术配合之精妙，引得众海盗连连惊叹。蔡牵、张合也是面露惊色。一个人可以因为种种法门妙计，从而脱胎换骨，可一朝一世间的老辣，非下水墨功夫不可。这天宝仔还藏了一手，也难怪，否则燕国怎么会放心撒手啊？妖贼张合面色复杂，不知道回忆起了什么。环龙的雪亮剑刃划破严阿九绑头发的绳子，严阿九泼水般的长发倾泻下来。两人脚步腾挪，甲板上咚咚咚的踏地声音不停，黑发飘飞，遮住女人半张脸来，只露出女人的雪白下巴，以及若有若无朝上一勾的嫣红嘴唇。蓦地，血光迸溅，李岩噔噔噔飞退，皮革甲被轻易穿破，腰间被火晶划破了一个口子，血止不住的往下流。扎小刀一偏头，连烟都忘了点。他不是没想过李岩上来会吃亏，可让他惊讶的是，李岩似乎是单纯的在剑术造诣上被人压了一头。李岩皱着眉头，这女人戳刺速度之快，已经骇人听闻。不料他剑术之中，扫劈才是画龙点睛之笔。刚才两人短暂交锋，环龙和火晶碰撞10余次。就在李岩觉得自己摸透对手的路数的时候，严阿九一记扫剑破局，差点把李岩拦腰斩成2截。幸亏李岩反应很快，加上如今的他各种加持在身，比起普通人来也算皮糙肉厚，这才没有吃太大的亏。这女人和其他炎性火鸡并列，8成也是火顶属种。可一交手，严阿九却显露出一手精妙无比的扎实剑术，无论其他，单是这手剑术，专精也在90%以上了。原来红旗帮龙头这么多年还藏了一手武当斗剑。呵呵，练剑这么多年，我还真没见过这样的剑招路数。阿九姑娘师承何处啊？严阿九黑发飞舞，不知道是不是李岩的错觉，严阿九脸颊的泪痣朝下偏了一点，他淡淡的说道：那一日大屿山上天宝龙头窥伺之时，我便知道龙头一双眼有洞晓天机的神意。既然龙头这么想知道，自己看便是了。严阿九说罢，左手抓住自己的头发拧成一束，咬进嘴巴，2道细长眉毛倒竖如剑，主动冲向李岩。李岩吹了声口哨，又进步朝前，环龙自严阿九头脸劈落，一长一短2把剑刃撞击在一起，2把利器交织，环龙剑招开合，劈划森狠，火晶剑英绵迅猛，严阿九偶尔一记扫砍，如同羚羊挂角，妙手天成。李岩用5、6个回合建立起来的优势，立马会被这一剑扫砍扳回局势，甚至吃些小亏。惊鸿一瞥这次居然给出了具体信息，显然严阿九放开了反制技能的部分禁止。蛟洗，剑术4大行之一的洗剑，被严阿九练成独具个人特色的一招，可偶尔劈出高于自己专精水平10%的一记剑招。妙啊！李岩心中不禁反喜，只要权限额度足够，自己这次严服事件的奖励之中又多了一件自己志在必得的好东西。顺带一提，按照惊鸿一瞥当中对兵器招式的划分方式，虎挑应当属于枪术3大行中的拿，而雁穿连是扎的一种，
赵小乙的非礼三世则是三大行当中的蓝。桓龙和严阿九手中火晶再次碰撞，情势焦灼凶险，两人四目相对，眼中全是专注。阿九姑娘的喜剑的确有些妙处，巧的是，窦家母家也精在一个喜字，同样重视劈扫。李岩嘴角一挑，李岩话罢，双臂架开严阿九，接着转身盖步，手把往前挪了一寸，劲道贯透环龙剑刃，切按火晶剑背，引得严阿九不得不接连后跳，最后穿剑猛跃，跳步横斩悍剑。那一刻，李岩脑中灵光一透，好像抓住了什么剑术契机。环龙擦着火晶剑逼近严阿九中门，躲闪已是来不及，对攻也没有资本，剑刃刺破女人胸口已成定势。好个严阿九，眼看生死之机，干脆翻手弃剑，扭腰擦着环龙直逼李岩，脚下绣花鞋顶着李岩黑色布鞋，两人离得非常之近，胸口都要撞在一起。这两人的对攻惊险，话也多，顺着海风只言片语传到场外，大伙听了稀碎，却解读出一些别的意味来。原来红旗帮天宝龙头我还真没见过。阿九姑娘，当日在大屿山上天宝龙头窥伺之时，我便知道，既然龙头这么想，自己来。海盗们面面相觑，有点心猿意马。这两人话头不像厮杀呀，可怎么手底下这么狠呢？扎小刀当日被教魂鱼弄聋了耳朵，现在也没好利索，属他听得最不清楚。他眼睁睁地看着甲板上两个人胸口贴得很紧，嘴里这通龇牙花子。我打架也就唱个小曲儿，就这4经我都没敢唱，再看这回倒是不唱曲儿了，一边打架一边撩姑娘，丹娘前脚可刚走啊。两人斗志凶险，这女人胳膊往后接住火晶，手掌前后剪腕，那火晶似有灵性，从女人肋下似毒蛇吐信，以一个刁钻的角度戳向李岩腰眼。李岩一脚踹在女人小腹，也踹歪了火晶的来势。严阿九趁势翻滚退去，最终也硬吃了李岩一脚的代价，挽回了被悍剑穿破胸口的结局。可火晶剑脱手，被李岩扣飞了。火晶剑飞过张合的太阳穴，插在一棵桅杆上。女人失了兵器，神色却没有任何懊丧，她半跪在地上，缓缓站立。严阿九的泪痣不知道什么时候已经到了下巴，然后缓缓滴落。啪嗒一声，泪水打湿甲板，李岩头皮忽然一阵发麻，一双秀丽又锋利的眼睛逼近李岩鼻尖。严阿九不知道什么时候已经逼近了李岩，他的拳头带着层层蔚蓝色光华，带着凶狠势头砸向李岩的脸。李岩身子倒折出去，用来格挡的环龙剑背上有碎片崩飞出去。李岩连翻3、4个跟头，后脑撞在舱门上，整个人被撞进了黑洞洞的舱室。严阿九咬紧头发，干净的脸上双瞳湛然，如神如魔。天宝龙头，如果还有下次，有什么招数趁早用出来，想着留手，可能就没机会了。火顶蜀主，泪交。我操！扎小刀惊得站了起来，场上群盗一片哗然。烟尘之中，布鞋踩出舱室，一杆白金匹链猛雷式飞出而来，严阿九全无畏惧，一双肉拳汇聚出的层层光华砸向虎头吞刃，蓝色光华碎尽，飞掷的大枪也被垂落在地上。碎开的蓝色光点之后，是一张消瘦的脸。李岩双目冷色正浓，他两手空空，膝盖撞进严阿九脚后空门，扣大步拧身，左手捶拳，正轰在严阿九的后脑。严阿九眼前一黑，趔趄朝前，
李岩后脚跟带住严阿九脚腕，朝前一扯，趁着严阿九摔倒，毫无怜香惜玉之情，右脚支撑翻身飞脚，左脚跟磕向严阿九的眼珠子。拥有环龙、虎头大枪之后，李岩少有显露的李氏八卦掌。忽然，桅杆上的火金剑噌的倒转，刺向李岩。李岩被迫收脚，弯腰让过飞剑，一抄手捡起地上的虎头大枪，滚地摆荡枪杆，打向严阿九的双腿。严阿九就地几个翻滚，接住火金剑，后脑勺有血流进脖领子。李岩手持大枪，一边眼眶青紫，两人的脸色都十分难看。两人对峙半天，李岩率先收了枪，悠悠地说道：“留点力气后面用吧，咱俩要是动真格的，坏也是坏你蔡氏天伯司的船，算平手如何？”李岩没有准备把胜负放在1场2场的胜负上，他知道蔡牵也一样，再纠缠下去意义不大。可惜自己的环龙剑裂了一块，这次严浮世界是指望不上了。他娘的，吃亏了！李岩心里骂了一句。严阿九没说话，回头怒视着蔡氏严老二。蔡牵的话悠悠传来：“阿九没有凭空御剑的本事，火金剑飞过去是我家严老二的手笔，他二哥一时情急拉了偏架，希望天宝龙头不要生气。这场红旗赢了。5家当中，红旗3场领先。”您刚才收听到的是由喜马拉雅出品、福暖文化制作的精品多人剧《从孤惑鸟开始》，作者胡尔该，演播三生净水、刘兆坤、蔡新纯等人。喜欢本故事，请直接订阅本专辑。我们下一期再见。